材料清单，土豆、红薯各两个，洋葱半个，蒜八颗，辣椒两个，黄油20克，盐、黑胡椒、辣椒面少许，姜片、料酒少许，肉类鸡翅、牛肉、鸡纹虾、墨鱼仔随意，三汁酱、甜面酱、蚝油、发茄酱、蜂蜜、味极鲜少许，将蔬菜切成滚刀块，肉类用盐、黑胡椒、料酒、姜片腌制10分钟，调三汁酱、甜面酱、蚝油、番茄酱等于2:2:1，可加入少许蜂蜜、味极鲜、辣椒面。准备好其他蒜菜，开始做慢锅热锅，加入黄油融化后，加入洋葱再爆香，加入土豆、红薯、撒盐、黑胡椒，炒至5分熟。酌情加入少量热水，马上鸡翅、牛肉等不易熟的肉，盖上焖10分钟。可以在锅中间放红枣、枸杞，更加养生滋补。10分钟后，马上易熟的海鲜类鸡尾虾、墨鱼仔等盖上锅盖，再焖10分钟。步骤七后，刷上准备好的三汁酱，撒些辣椒面，再焖5分钟后，可以开始享用了。鸡翅被酱汁包裹，把肉吃的差不多后，可加入些海水。开始涮菜，撤面等，回味无穷。